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探討點樣對你的 Surface Pro 7進行維護同保養，令佢保持最佳性能。首先，定期清潔係非常重要。使用微纖維布輕輕擦拭屏幕同機身，避免使用化學清潔劑，以免損壞表面。其次，要定期檢查系統更新。你可以去設定裏面檢查 Windows 更新，確保系統運行流暢，並避免潛在的安全問題。更新完成後，記得重啟裝置，讓更新生效。第三，對於電池維護，建議你唔好長時間將裝置接駁電源，保持電量在20%至80%之間，這樣可以延長電池壽命。如果你發現電池耗電過快，可能需要檢查或更換電池。此外，定期備份數據都係一個好習慣。你可以使用 OneDrive 或其他雲端服務，確保重要資料唔會丟失。如果你需要進一步檢查，記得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幫助你了解裝置嘅健康狀況。如果你的 Surface Pro 7出現故障，無論係軟件問題或者硬件損壞，我哋都提供專業維修服務。我哋提供上門取件同送件服務，讓你無需出門就可以享受到方便快捷的維修體驗。維修之前，我哋會提供詳細報價，讓你清楚了解費用，無需擔心隱藏收費。總結一下，定期清潔、檢查系統更新、注意電池維護同備份數據，係保持 Surface Pro 7運行良好嘅關鍵。而如果你需要專業幫助，記得聯絡我哋進行免費診斷，讓我哋幫你解決問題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